おはよう，大家早安。现在是日本早上7点半快8点的时候。然后这集很特别，因为我们拍了非常多的工厂，然后也拍了很多制造业，所以这集其实是日本当地的政府他们邀请我们来。然后我希望可以把这集带给台湾的朋友，或台湾的制造业啊、台湾的传产工厂啊，或者是台湾的政府单位们。你有没有想过，工厂就是传统的制造业，就是研磨啊、抛光啊、钣金啊、做木工啊，大家一般人就是平常宁愿去坐办公室，不会想要去做的工作。这件事情它却能够带给比较不是主流城市地方振兴，甚至是世界各地的人，然后都会跑来这个地方，因为这个祭典。所以这集很有趣，我们以日本工业祭工厂的祭典这个主题，然后来跟大家探讨一下地方振兴。所以这一集呢，我会带大家看，就是 Snow Peak 这个露营很有名的公司，它怎么样去做成一个饭店，把一个荒废的高尔夫球场，然后做成一个很帅的旅馆。还有燕三条振兴会跟物产厂中心，就是他们卖物产厂的中心，真的是卖到爆掉了，而且还可以退税。同时给大家看一下传统的200年的玉川厂跟最新的无印良品到底怎么样做地方创生的。那我们就早上先从工业季的开幕开始吧。开幕式一结束呢，然后大家会先带我们在第一个工厂，然后先做完导览。导览完了，各个长官们，然后跟各个厉害的大大们走完了之后呢，等于就是这个工厂的祭典就是正式展开了。然后因为很多工厂我们已经拍过了，所以在这个之前呢，我们先带大家看一个耳熟能详的东西——露营品牌 Snow Peak 的当地饭店是怎么样做出来的。可能大家不知道 Snow Peak 的总部就在燕三条这个地方，那他们是怎么样用一个工业品牌做一个温泉旅馆？给大家看一下外面的样子。这个如果天气好的时候，真的是很开心的。你可以在泡着外面的温泉，然后看一个山景。可惜的是什么？可惜的就是昨天已经泡过温泉了，所以今天这个导览团就是带大家跟大家说，Snow Peak 在这边有一个饭店，有个温泉，那这个温泉叫做雪峰温泉，这也蛮漂亮的。如果你喜欢古色古香的话，那我推荐上一间。那如果你喜欢如果是露营玩家的话，或者是你比较喜欢这种现代风格新的 style 的话，那我就推荐你可以来 Snow Peak 这里。然后旁边这边有一个餐厅，但是我们来的时间还没开。有看到？你看，都是 Snow Peak 的东西。也是一样可以看着山景吃饭，就算是露营爱好者应该会很喜欢的地方。因为我们这次是跟三条市政府来的，所以他们还没营业，先打开让我们拍给大家看。嘿，哇，溯溪。等一下因为要赶下一个行程，所以就没办法。之后如果有台湾的朋友你来到这个地方的话，再帮我们享受一下，然后再告诉我体验如何。看一下高级的餐厅用的儿童椅 ，stove， 名牌的高级儿童椅，搭配高级的餐厅。当然，就是还是有他们的小商店啊，假日特价，这应该就是露营狂热者会在这边除了住宿花钱之外，周边商品应该也是会花不少钱。这个很好用，这个就是你要拿来磨什么姜啊，然后磨什么芥末啊，或是磨苹果，把它磨成泥这样子。嘿，山上野炊，小灯，喜欢 Snow Peak 的人，你可以跑一趟新干线，然后到三条市，再来搭车到这个地方来，极度推荐，买到你手段。然后这边就是只有在这边有贩售，因为他们就很流行，就是在当地卖一些特别色啊，或者是只有这边当地限定的，那他们就不会到一般的市场上或者是国外市场上去流通。就是我觉得现在日本很流行做这件事，买个日本的柴火，然后放在行李箱里，然后海关看到有沉香啊，没有买柴火我们一定要台湾烧。还有保冰啤酒罐，嘘，哇，你看多舒服，就这种感觉，日本工业的极致做法。看，溯溪，这边是一个生火台，中间就是有那个烽火台，然后就是可以坐外面发呆。哇，好小一只哦，环境真好。看这里面的小房间长这个样子，可惜没有住在这里，下次再来住。你看它的地板，它地板像是被用那个凿刀凿过一样，不过这样子其实很有抓地，这个脚感很不错的。噔噔，然后你看，你一样可以在这边洗澡、泡温泉，然后看这个玻璃外面的小山景，它就是做成一个一个小箱子的样子，很像是一个露营箱，
所以当然这个 Snow Peak 的旅馆东西一定是要用他们的。从小学工业啊，长大赚大钱。那你看这个浴衣上面是它的银钉。你的床头柜的摆设是什么呢？看是个 Snow Peak 的烽火台哦，床头摆设。他帮你准备了饮鞋，帮你准备的饮鞋是什么牌子 ？Hunter。那请问这个一个晚上要价多少钱呢？2个人含一博20， 2个人14万。2个人没有含吃的是10万大半，就是2万台币。然后如果含吃的一个人就是差不多15万嘛，15万就3万。哇，果然高级。所以大家可以想想，2万块给大家参考。所以大家知道为什么我没住了吧？要再努力一点。好，这里当然还是有便宜一点的选择。这里是3万块日币的房间，就是进来就是床，一样就是有他们 Snow Peak 的小椅子，坐在这边看风景的地方。然后它墙壁上面不愧是一个露营 style 的饭店，但它的浴室就没有可以泡澡的地方，它的浴室就是淋浴间，单纯淋浴，价钱就亲民了一点，大概台币6000块一个晚上，没有含吃的。然后如果你是单纯就是只是来这边旅游，你没有要住的话，也有一个很便宜的选项，就是你可以单纯泡汤就好了。泡汤才1800块，300多块400块台币而已。因为它有一个大众浴池嘛，所以你也可以选比较便宜的住宿，然后去泡大众浴池，我觉得也不错。然后 Snow Peak 除了饭店之外，它在这边的地下1楼有它的博物馆，有它当年它的那个父亲第1代，然后创立到现在的整个历史。所以可以来这边看看，如果你喜欢露营的话。你知道我们通常出来的时候最伤本的是什么吗？其实不是同事的什么住宿、交通免费，而是因为你每到一个地方拍摄啊，就是为了要高官一下，所以你就必须要买点东西。然后有的时候买东西就回去送给朋友，因为你如果来这边就是拍了人家的地方，你不给人家高官一下，好像就是不礼貌，对不对？是你自己想买。就不礼貌，所以老板买太多，可你可以不用买那么多，太多了吧？但是有时候那个就是没有，我觉得那是一个那台湾人出来被他下饼住了一个整天念包了。没有钱就不要想这事情了。这里是我认为在日本剑三条这边最容易剁手指的地方。然后它的价钱跟很多你在就是工厂当地买是一样的，所以也就是定价一样，但是你在这个地方还能够退税，所以这就是物产厂中心啦。物产厂中心呢，旁边主要有3个大方块，一个就是展示中心，一个呢就是餐厅。然后它的餐厅，你看它这边就有卖，这是我们之前有介绍给大家的，然后也就是之前那个台北的。跟三崎金属就是那个汤匙的厂商，然后你看左边这边就是展示中心啊。基本上这个地方呢，就是展示着各种他们在这个城市，就是所有生产的，不管是食品啊、杯子啊、剪刀啊、钳子啊、锅子啊、锅碗瓢盆、登山用品，然后都在这个城市里面做的。所以在外面这边，你就可以看到它的展示的全部的东西，然后在里面，这里就可以继续消费啦。你看，就是外面是展览，然后进来里面之后，直接生产的地方，他们就在物产厂中心这边直接贩售。然后他们在物产厂中心，他们有分成，比如说铜器的啊、生活用品类啊、锅物啊，然后洋食器，就是他们日本吃那种洋食的食品类的。然后这边就是菜刀组。如果你是个厨师，你是个专业的厨师，你就一定要来认识这个城市。因为超多就是在台湾很有名，然后买起来金额很高的刀，我在这个地方生产的。你看下面这把刀，这个菜刀跟我的人体比例长这样子，金属加工重镇。然后在他们这边除了展示跟贩售之外啊，运气好的话，你就会遇到就是传统师傅在这边直接现场磨刀，看是不是很惬意啊？在一个漂亮的百货公司里面现场磨刀。还有，不管你是做木工的，就是做植物植栽的，你要嫁接的，然后工具类的刀品、凿刀、做木工的刨刀，就是都在这个地方，你真的是可以买到手段。上面打马斯克钢，看一下价钱，43720块，现在日币便宜，然后上面都有不同工匠的介绍。铁锤，你看铁锤的各种形式。方的、钣金的，或者是尖头的、扁头的，都在这个物产厂中心。如果其实认真逛的话，你可以逛一整天。农具为什么会有农具呢？
就是因为在这个地方，只要锻造类的头都可以在这个地方生产。然后当然旁边有铁锤，就会有斧头了。园艺剪刀，就算爸爸要割草，也可以割得很帅。这是那个把线拨开的，拨线前是不是可爱，对不对？台湾价钱跟日本定价一样，台湾代理商多好。但是因为台湾就是只要是这种工具啊、加工的东西，进台湾都要缴一大堆税。你如果不嫌麻烦，你就可以先到羽田机场，再到东京车站，然后再搭 JR 线，然后搭过来之后再到物产大中心，然后买完之后再把它扛回去，那你就可以省下这个中间这个税金的差价。你看你的时间比较贵，还是你觉得就是在台湾买比较快啊？赛钱箱，各位会员，你可以加入60元。各位干爹干妈们，虽然你没办法把钱投到我的这个里面来，但是你可以借由订购我们的会员来补贴我们的拍摄旅费。这个就是那个小小的赛钱箱，这个比较大一点，然后要上拍。这一定是没有，这什么？玩什么？赚旅费啊！我就拿这个在日本路上走这样子，放在公司啊，谁迟到谁就拿钱。河丁，这个现在已经几乎没有人在做了，但是这个地方还有掏耳朵的小耳掏、羊食器，就是他们还是会蛮喜欢吃汉堡排啊、面包啊、抹奶油啊，就是羊食器。当然，如果你是想要简单买一个就是新系的米果，或者是他们的做的小饼干，这边也是有在买的。然后呢，就是另外就是推荐的就是来这边可以买酒，因为新系的米他们非常的好吃，而且所以他们做出来的酒超级好喝。然后这个很推荐，就是这个我个人有喝过，然后买了很多回去送台湾朋友。被大家知道了，这地方其实就是我以前的秘密基地，就是在很多工厂我还没拍摄之前，或者是我们是不是曾经有过几次就是跟那个日本的公司做团购嘛？然后我一开始都是会先跑来这个地方先买，然后买了然后自己用，而且说这个锅子用起来怎么样，这个杯子用起来怎么样，然后或者是这个刀子弄起来怎么样，然后自己先当白老鼠实验，然后还有再来是我有一个很爱推坑我买东西的大哥，然后我们就会研究，觉得这个东西很不错。然后我们就会下次再来燕三条的时候，透过代理商啊，或者是透过劳雅商介绍啊，然后我们就会让大家不用跑到这么远，然后就可以在台湾体验到那个东西。那你一定有想说，在这个地方买这些东西，跟在日本其他地方买怎么不一样呢？因为其实日本90%的这种就是餐具啊、厨具啊，都是在这边做的。那当然，我们都会讲燕三条，但是其实燕市跟三条市它其实是不一样的城市，然后只是就是因为所以大家都会讲燕三条的东西，然后都有做东西，都有做就是不一样自己的手工具。我有看到这个底石啊，在这个地方买这个石头虽然很重，但是它的价钱很便宜，就是不到1000块，在台湾可能都买了好几千块，但是当然人家运回去需要运费啊。另外跟大家讲一个小故事，就是你不知道有没有在看那个炭治郎，或者是很多日本卡通里面会有一个火男，就是会有一个嘴歪歪的用的一个阿伯，然后其实那个火男呢，他其实是就是打铁的人，他就是因为打铁要吹嘛，呼呼呼呼，然后吹之后他们就做成一个面具，然后再形容那个打铁的职人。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能够想象，就是像我们中部地区嘛，就是也是一个算是加工重镇。那你如果台中加工重镇，那有一个地方，好比说拉拉破好了，然后它就是全部的地方就把中部的所有的加工的公司啊、工厂啊，他们生产的东西，然后做在这个地方。但是有一个最大的差别，就是像我们台湾可能大部分都是用代工，但是芝麻妹善久他们这里，就其实他们以前有做代工，但是他们就慢慢做出自己的品牌，然后做出他们自己新的自创的牌子。在这个整个馆里面，大概有1万多件以上的产品跟商品是可以买的。大家真的有机会的话，就是来这边直接逛一逛，你一定会买到手断掉。你看，就连这个东西，锤起铜器。而说到燕三条的锤起铜器，那你一定要认识已经超过200年历史的玉川堂。如果还不知道什么是锤起铜器，你可以回去看我们以前曾经拍过的这一集。一片铁慢慢敲成一个皿，一个皿之后敲成一个壶身，一个壶身之后再敲出壶嘴。他们在今年世界博览会用锤起铜器的方式做了一个可以将人塞进去的水壶，用自己的技术呢，让整个世界看到燕三条。
在这次工厂的祭典，他们除了开放工作室之外，也同时开放了2楼，也就是现在社长他以前睡觉的地方，可以让大家使用他们制作出来的杯子，品尝他们所提供的茶点，感受这个燕三条城市工艺的氛围。他们从艺术到产业呢，玉川堂他们不只是守城，他们也带着大家往外面打开全新的市场。而在燕三条，除了地方企业有不同形式的推广之外，还有一个人，他正积极地将这个公益与生活美学的城市，不只是振兴，而且往国际上推广。这个人就是长谷川工作所的挠雅长谷川社长。他的产业不只是只有制造钳子工厂这么简单而已，同时也是燕三条贸易振兴会的会长。他带着所有的工厂，把这些企业推广到全世界。私はこの地域の一番の強みはリアルなものづくりだと思ってます。全日本全国から見ると相対的にそれが守れてる地域がどんどん減ってきて、相対的に燕三条は今目立ってます。そこに全国から若い人たちがここで働いてみたいって人は、私は割合的には増えてると実感しています。これを大切にして、どんなことが世の中が起きても物を作れるっていうのは一番私は強いと思ってるんで、これから先もこの燕三条ものづくりっていうのは絶対ブレてはいけないコアコンピタンスだと思っています。1964年第1回の日本東京オリンピックが開催された年、新幹線が初めて日本で開通した年、高速道路が開通した年、とてもインパクトがあるその年に、もう一つのインパクトは日本国民が自由に海外に行ける年になったからです。我々の先人たちはその年に今か今かと海外に行く準備をして、三条市貿易振興会というものを設立しました。今から61年前の話です。その先人たちは我々が持った技術を海外に広めていきたいということで、61年の間で35カ国88の地域で展示会をやったり、視察に行ったり、工場見学をしたり、事業をしてきました。これからもまだまだ行ってない国、行ってない地域、行ってない都市に我々は新しく物を売りに行きたいと思っています。そしてもう一方で61年の歴史の中で50年間ドイツに展示会に出続けています。これも田舎のこういう都市にしては珍しいことです。成熟した市場もキープしながら新しい国に開発をするっていう、この両軸で進めていきたいと思っています。燕三条都已经振兴了，那我们家族呢？我们家族应该怎么办？你说啊？你可以出副总的工业宝宝梯，一个工具箱里面有3件工业宝宝梯，还有副总口水巾。你家有在工业环境长大的小孩子吗？虽然你没办法跟副总在同样的公司工作，但你可以跟他用一样的口水巾跟一样的 T 恤。数量有限，要买要快，因为我知道这年头少子化非常的严重。但你可以送给在工业环境中长大的小 baby 们。记得那句话：从小学工业，长大赚大钱。本集广告由副总个人赞助播出。今天是我们要离开燕三条的最后一个餐序，然后我昨天晚上啊，我在这个燕三条车站附近闲晃的时候，买到一个东西，它上面写玉川堂的花瓶。大家知道玉川堂这个东西极度高级，非常贵，我买的非常便宜，但是因为它的 logo 跟现在这个桌上的玉川堂是这个 logo 是不一样的，因为在这个餐序当中，你看旁边那位有这个玉川堂的总经理。堪称为2把手，所以我们要待会请他鉴定，我到底是被骗了，还是我买到真的是赚到赚翻。我们先请日本人先猜一下好了。50,000 yen。30万日元。30万日元。はい。Is real or fake？ 啊，これ？はい。如果它是新的，该多少？请见价。New one は50,000 yen。但是它后面那个 logo 是真的，它上面写玉川堂。あ、これはね、200周年より前はこういうロゴだった。これ。
你想知道我买多少钱？各位在我身边这位的呢是前3条市市长，像今年是第13届哦。那第1届是谁开始办的呢？就是我身边这位前市长国定永仁。国定，我是中文，国定永仁。前3条市长。国定永仁目前担任国土交通大臣政务官兼复兴大臣政务官兼内阁府大臣政务官，过去也担任环境大臣政务官跟内阁府大臣政務官等等職。正確。この近くに十日町という地域があって、そこで大地の芸術祭という自然と芸術を融合させたイベントがあったのが、一つのヒントになりました。私たちはそうではなくて工場ものづくりの現場と観光を組み合わせることで多くの人たちにこの燕三条の技の確からしさを知ってもらえるというふうに思いました。ご案内の通りこの燕三条地域はものづくりの町です。でこのものづくりの町の良さを見せるためにはやっぱり原点になっている工場を見せた方がいいというのが、全ての始まりでした。一番最初はやっぱりその工場は秘密が多いので開放してくれる工場は非常に少なかったです。ですので最初50なかったんじゃないかな、40ぐらいだったのが今いくつぐらい133にまでなりましたので、そこは積み重ねていくことで、大きく変化したと思います。で丸と長谷川さんは最初の1回目からですけれども、逆に工場をオープンにした方がいろんな技術を含めたその交流が生まれるっていうふうに最初から理解してくださった方もいるんですけれども、それがようやく地域全体に広がったのかなというふうに思いますね。所以你看那个政治人物一开始的一个想法，就是一开始这个初心，他后面会变成什么样子，大家都不知道。但是一开始一定是有人非常努力，想要做一些很有趣的事，然后才能够造就这个地方的发展，然后要长远的时间来看。政府单位的朋友，我们频道跟台湾的德贸代理商，还有很多很努力的工厂老板们，已经帮大家把线搭好了。好，我们不建议大家把它滚到旁听，但是希望大家可以各自努力，然后让台湾发展越来越好。希望台湾政府官员参考看看啦。台湾の皆さんこんにちは。新潟県三条市長の滝沢亮と言います。この燕三条エリア、なんと外国人観光客の4人に1人が台湾からのお客様で、本当に多くの皆様にここ燕三条に来てもらっておりますし、こうやって超真面目少年さんはじめ多くの皆様がこの燕三条のことを台湾に発信してもらってとても嬉しく思っております。燕三条工場の祭典というこの地域のものづくり製造業の技術を、そして息遣いを日本にそして世界に発信するイベントがあります。こうやって今日超真面目少年さんに来てもらっているのも大変嬉しく思っておりますし、来年も再来年も開催していきたいなというふうに思ってますんで、ぜひとも多くの皆様にお越しください。そして来年の3月には今年に引き続きノマという燕三条のイベント、台湾現地でも開催いたしますので、そちらにも多くの皆さんにお越しいただきたいなというふうに思っております。燕三条これからも発信していきます。多くの皆様にお越しください。お待ちしております。今日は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你知道，当地方振兴做到一个程度的时候，每个地方的当地特色，它就不会是一些连锁的店家直接进驻到这个地方，而是会跟这个地方产生出不一样的 remix， 就不一样的 fit。那江志我觉得它还能够推出这个地方独有的商品之外，就算是无印良品，它里面的氛围感都可以变得跟其他世界的无印良品不一样。